泰国下个礼拜天5月14号要举行大选了，前总理戴克星的女儿36岁的贝东丹获得呢维泰党提名为总理候选人，而周一顺利产下一子，周三他就带着新生儿亮相吸引目光。目前贝东丹跟他所属的维泰党呢在民调中都是领先的，新兴反对党前进党人气也日渐攀升。出身军方的现任总理帕拉育尽管民调落后，但在近代曾历经13次政变的泰国，任何可能性都无法排除。带着新生儿保温箱让媒体短暂拍照的是泰国总理候选人卫泰党的贝东丹，他是前总理及亿万富豪戴克星最小的女儿，2天前才生产，但他在曼谷医院召开的记者会上表示下周就会重返竞选活动，有信心在14号的大选中取得压倒性胜利。 I think that Thailand needs change already. We can't wait anymore. So we're not going toDo the election and then just to wait and see again that which party can form the government. We need to make the landslide happen. 36岁的贝东丹毕业于泰国著名的朱拉隆功大学政治学院，之后在英国萨里大学取得国际饭店管理硕士，现在是泰国最大房地产开发商之一 SC 资产第一大股东，也是他父亲成立的基金会董事。他父亲前总理戴克星在泰国受欢迎，但也充满争议。2006年遭军事政变推翻，2年后一家返回泰国时，年仅21岁的贝东丹一脸稚嫩，穿着黑白细条纹上衣站在父亲后面。他的姑姑前总理银拉，2014年则因司法判决也遭遇类似政变命运，两人都流亡海外，逃避因滥权入狱。不过本周73岁的戴克星推文表示，希望获准返国，探视刚出生的7个孙子。贝东丹在竞选期间挺着孕肚跑脱，为党籍候选人站台。今年4月正式获党提名，成为卫泰党3位总理候选人之一。泰国现在正面临民主历史的关键时刻，因为上回2019年选举，军方实施自己的选举制度，把权力移交前陆军总司令帕拉育，让他总理一职一做就是8年，因此被外界认为是选举威权主义，不是完全民主的政权。แน่นอน สิ่งที่อยากเห็นคืออยากเห็นการเปลี่ยนแปลงเนาะ อะไรเก่าๆ ของเก่าๆ ของเดิมๆ ที่เราเห็นแล้วว่าที่ผ่านมาเราถูกบังคับให้ใช้งานอ่ะเรามีสิทธิ์ที่จะเลือกที่จะเปลี่ยนใหม่อยากเห็นการเปลี่ยนแปลงครับที่สุด专家指出4年前的选举不管怎么投现任的帕拉育都几乎确定成为总理，但这回他有可能出局。 Global economic downturn and because of the pandemic and the poor performance by the government, they seem to move further from the militarySupported party. 选前贝东丹和他所属的卫泰党在民调中都领先，尽管他父亲的残余人气仍是他受欢迎的原因之一，尤其是在穷人和劳工阶级，但分析家对他的自信演出也多有赞赏。In terms of going out on stump speeches, connecting with voters, speaking in front of large crowds, and running a campaign, you know, while being pregnant, so.She is definitely a prime minister material. 不过，除了卫泰党，另一个反对派前进党支持度也日渐攀升。根据泰国国立发展管理学院最新调查，前进党人气领袖42岁的皮塔，甚至以35.4%首度超越贝东丹的29.2%。I'm sure the frustration is there, and it will be shown in the ballot for sure. And you know, so and ties will prove that.Ballot is stronger than bullets. Back like how President Abraham Lincoln said 200 years ago, will happen in Thailand this year. 民调显示，前进党在年轻选民中尤其受欢迎，仅次于卫泰党。哈佛和 MIT 毕业、出身商人的皮塔也是总理热门人选。不过，即便目前赢面最大的卫泰党在选举中大胜，也无法保证贝东丹会成为总理，因为总理是由国会参众两院投票，其中参议院250席全由军方委任。现任总理帕拉育在2019年大选就赢得参议院所有的票。
外界预估魏太党恐无法取得压倒性胜利，到时需要筹组联合政府，而前进党是最有可能的合作对象。体育新闻综合报道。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